制过后，铁刚师傅推出滋补养生菜，只要3元钱就能达到养生的效果吗？天寒地冻要滋补，不光是鸡鸭鱼肉，蔬菜呢也能帮助您解决问题。赶快来吃锅塌食菜吧！这一道菜很科学，完全是用蔬菜做出来的。它是老年人的好东西。冬至养生，好吃不贵，3元钱打造锅塌食菜。我们所需要的蔬菜有圆白菜、黄豆芽、胡萝卜，还需要豆腐皮、海苔、盐、味精、糖、酱油、醋、香油和五香粉。铁刚师傅还将巧用调料将蔬菜做出浓浓的肉香，好菜马上上演。昨天啊，咱们介绍的这个牛肉的形式法，牛腱子肉。今天啊，我们告诉您一个新的理念，就是不光是吃肉啊，吃一些青菜、素菜，没错，也不错。增强这个抵抗力啊，防止您的这个冰凉，促进微循环。对，你看，先啊，给我点上火，来一点点油。对，首先啊，我们说我们这个食材啊有很多。对，你看大豆芽、黄豆芽，哎呀，这里边啊不但含有这种纤维啊，而且它的里边含有一些微量元素，对促进您的这个微循环，没错，非常的有好处。没错。我们呢要先把黄豆芽爆一下，把胡萝卜呢也放进去。对，咱们中间吃点这个根茎的啊是比较好，是吧？增加活力嘛。稍微的爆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加入水。要呢让它呀发下秧，锅塌。好，加一点点盐。好，我这边呢把这个圆白菜处理好，我们就给它切成丝就可以了。豆芽、胡萝卜丝，圆白菜切丝。但是这个圆白菜呢，你就没必要去焯烫它了因为它呢很好熟。3种蔬菜所用量只需要不到7毛钱，有效解决您冬至前后手脚冰冷的问题。接下来，铁刚师傅还要告诉您如何用3大法宝将普通的蔬菜做出肉香的窍门。我们接着往后看，把这个豆皮呢，也给它切成丝，但是这个豆皮呢，要和豆芽一块呢焯烫一下，这样呢，吃起来呢，会让这个豆皮呢更软。而且呢有弹性，可以进一步的去除它的豆腥味。对，好，我们把这个捞出来。好，我刚才倒这汤的时候，真的那种很窜的豆腥味。没错，豆芽里边的，还有这个豆皮里边，全都给它去除。但是呢，有些观众就说了光是素的就是行吗？虽然是素菜，给点荤馅儿，给您做出肉味儿来。怎么做出肉味儿来呢？第一，3步，我们呢把这个您看没有，海苔用剪子给它绞成丝，将普通的蔬菜做出肉香的味道。我们放入的第1大法宝就是海苔，增加海鲜味道。长一点没关系，因为它呢一会儿在塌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分解。我们呢再加入一些盐。来一些糖，一定要少量的，加几滴醋，提味，使这个海苔的味道挥发的更充分。然后呢，还有一点，加入什么？五香粉。五香粉。用普通的蔬菜做出肉香味道，我们放入了3大法宝，第2样就是五香粉了，醇厚的肉香由此而来。这个五香粉里边含有这个大料。那我们所说的八角跟这个融合一起呢，就充分的有一种海鲜加肉的味道。对了，我们再加2鸡蛋。素菜能做出荤味儿，搅拌一下，让它挂住但是呢，我们光这么煎不行，因为呢，这个蔬菜呢在煎的时候还会出一些水分。对呀，所以我们要加一些面粉，不光它外表会酥脆而且呢，它可以吸收蔬菜多余的水分，吃起来呢更滑。好，我们呢少加一点点油。做锅塌食菜最重要的就是火候了，铁刚师傅步步火候控制，您可一定要看仔细了。塌的时候呢，您还要注意，一定要锅热
火要小。我们把这个呢，给它放进去，哎，有学一招啊，给它摊开，好，小火哈。您说我往里边加一些，肉松啊，对，或者是一些啊，像香肠啊，也可以，虾米啊，对，都可以，哎，不停的晃一晃。你别看这面粉把它们还真能拿出来，而且看不见面粉的意思，是吧？没错，而且这个豆丝在里边起了很大的作用啊，起一种团结的作用，没错啊。而且呢，哎，它可以大家团结起来，起一个串联的作用。串联，什么时候就可以翻了？您看啊，这个表面基本上凝固了，对，就可以了。对了，蛋香味儿是吧？还真有点肉香味儿。我们呢用铲子稍微压一压。这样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的菜啊，非常的多。如果你不压呢，哎，一个是水分，二一个这个姜啊，可能容易啊加生，挂不着啊。哎，对，基本上变色，而且呢有一些成熟了，我们就可以翻了。嘿，我们期待这颜色。哎，我们呢依然是小火，麻烦您啊，哎，给我看着火，没问题，切一点配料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要做一个汁儿，对，这样呢。才会更加的完美。用普通的蔬菜做出肉香的味道，我们放入3大法宝，这第3样就是锅塌汁儿了。锅塌汁儿可以解腻，还有提香的作用，达到肉汁儿的口感。3肉，哎，3肉，盐，哎，味精，满汁儿，糖，我们今天当蘸料，哎，醋。酱油，香油，配上，为了让它香，再来一点点芝麻。好，这个汁儿，我们呢就做得了，是吧？这边我估计差不多了，味儿已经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用大火烘一下，我们这个，哎，非常的有特点，哎，油很少。对。我们呢拿一个熟食板，好，出锅，对，改个刀，我们将做出的锅塌食菜切成块后，蘸上料汁食用。师傅把盘码好的，哎，我也吃完了，我替你怎么样？吃的尝尝，真不错。蘸完以后就有点像河蟹、大闸蟹，哎，所以我们要配一个碗汁儿，无论是从口感上、对营养上、味道上啊，都达到一个全新的高度，感觉也热乎。用3元钱为您带来锅塌食菜，让您吃的手脚温暖。我们将胡萝卜丝和豆芽焯烫，将圆白菜切丝、豆腐皮切丝放在一起，加入海苔丝、五香粉等调料，加入鸡蛋面粉，放入锅中，小火塌到两面金黄，调碗汁儿搭配食用即可。咱们明天老朋友、老时间、老地方，不见不散，再见。再见。明天美味魔术师曲浩为大家带来一个暄软的中式面点，不加黄油也能做出奶黄包，敬请关注。